好好子，好好子啊，好好子，这个二斤汤嘛，对呀。阿宝妈，好。好家伙，好多好多。对。这杯有啥的，我哥？啤酒、味精、咸盐。毛香口味啊！这个料酒没这个啤酒烧好的，对不？那手里都拿回来。这热是哪？还得热呢。热这样。再怕药颜色都好。我们就会。你要不让不让呀？